大家好，欢迎跟我一起走进杭州，这座既有江南水乡温婉气质，又充满宋韵文化底蕴的城市。本部影片，我们从小河直街的悠然古朴，到德寿宫的皇家余韵，再到河坊街的市井热闹，仿佛一场穿越时空的旅程。无论是探寻历史文化，还是体验本地生活，这三处都能让您深刻感受到杭州独特的韵味与魅力。第一站，我们来到小河直街。小河直街位于杭州拱辰桥历史文化街区的西南角，是京杭大运河边一条充满烟火气的小街。街道两侧分布着茶馆、手工艺品和本地居民的生活小馆，一切都慢悠悠，透露出古运河畔独有的市井味。小河直街不仅是一条古色古香的老街，更是京杭大运河杭州段的重要遗产展示区。京杭大运河是世界上最长、开凿最早、工程最庞大的古代运河，全长近1800公里，自隋唐开凿至今已有1000余年历史。2014年成功列入世界文化遗产，而小河直街就位于这条千年运河的重要节点，是运河杭州段保存最完整的生活区之一。沿街漫步，你能清晰看到运河文化留下的印记。在街口和河边，保留着数处古河埠遗址，这里曾是南来北往的商船停靠点。早年，盐、茶、丝绸、粮食都在此中转集散，见证了杭州作为水运重镇的繁华。小河直街两旁的民居都为明清风格的2层木结构，小青瓦、马头墙，临街商铺、后宅人家，一面开门做生意，一面沿河生活，完整呈现运河沿岸典型的前店后坊、临河而居的格局。欢迎大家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并开启小铃铛。这里至今仍有本地居民居住。巷弄里晾晒的衣物，飘出的饭菜香，与游客的脚步交织在一起。走在小河直街，您不仅能感受到江南水乡的悠然，还能真实触摸到运河文化的脉动。黄昏时分，不妨找家小店，
点上一杯龙井茶，静看运河水面倒映的灯火，这才是杭州最本真的日常。与小河直街一街之隔的小河公园，过去曾是一座油库，在建筑大师魏延武的精心设计和改造后，已经成为了杭州新晋的网红打卡点。油库的仓库和老油罐都被完整保留，在保护文化遗存的基础上，创新利用，建成了运河边一处高品质的艺术文化空间，是周边居民和游客休闲的好去处。第二站是德寿宫，这里是南宋时期的皇宫遗址，如今是一座集历史遗址与园林景观于一体的城市公园。它最早建于南宋绍兴24年，由宋高宗赵构下令兴建。赵构退位后，德寿宫成为他与皇太后居住养心的场所。后来宋孝宗赵慎也在此处理朝政，是南宋皇室在杭州的重要宫苑。德寿宫遗址在元代以后逐渐淹没。21世纪初，杭州在地铁施工过程中发现大面积宫殿遗迹，经过考古确认其历史价值。杭州政府于2017年启动大规模复建与保护工程，遵循修旧如旧的原则，参考历史文献与考古成果，恢复宫殿布局，并建设德寿宫遗址博物馆。进入德寿宫，你会发现它与北京的皇家园林风格不同，更注重江南园林的精巧。园内有曲折回廊、假山池水、古树花木，处处体现宋代以简为美的审美。这里还有陈列馆，通过文物与多媒体展示南宋宫廷礼仪、建筑风格及当时的城市生活，让人更直观地感受南宋的繁华与雅致。尤其是在春秋季节，宫内的桂花与红枫映衬着古建，别有一番意境。
因为临近闭馆时间才进来，只能走马观花地看一遍。实际上，这里的展示非常丰富，重修的宫殿也非常适合拍照，强烈建议至少预留2个小时以上给这里。紧挨着德寿宫的是著名的河坊街，这条街是南宋京城风貌的缩影，自古就是杭州最繁华的商贸街之一。两侧保留大量明清建筑立面，牌匾林立，店铺鳞次栉比。这里是美食和手工艺的天堂，定胜糕、龙井茶酥、片川面、叫花鸡，每走几步就能闻到不同的小吃香气。除了美食，街上还汇聚了众多传统手工艺店铺，如张小泉剪刀、天堂伞、王兴记的扇子，非常适合买来作为伴手礼送人。除了琳琅满目的杭州小吃和传统手工艺品，这里绝对不会错过的，莫过于百年老字号药铺胡庆余堂。胡庆余堂创建于1874年，由红顶商人胡雪岩亲手创办。胡雪岩不仅是商界奇才，也是一位精于药业的慈善家。胡庆余堂总店位于河坊街中段，整个建筑是典型的晚清江南商铺风格，高挑的牌楼，雕梁画栋的木结构厅堂，古色古香的药柜一字排开。现在这里不仅是一家药铺，更是一座中医药文化博物馆。店内现在仍有国医堂，常驻老中医为游客提供号脉、调理建议，让人体验真正的中医诊疗氛围。方回春堂也是杭州最古老的中医药铺之一，距今已有300多年历史。现在的方回春堂不仅是药铺医馆，还开设了目前流行的茶饮店，推出适合现代人养生的药膳茶饮和滋补礼盒，让中医药更贴近日常。
与河坊街平行的高银街汇聚了众多餐厅，最适合逛饿了来饕餮一番。下部影片，我们将穿越杭州的古今，走进5000年前的良渚文化和最现代的钱江世纪城。不要忘记订阅点赞哦！我们下期再见。